建明冷推墙，各位朋友大家好，今天是2022年1月29号，是建明冷推墙的1531期。那么今天的节目跟大家谈什么呢？今天有两个话题。第一个话题啊，首先先跟大家对比一下，就是中美之间的警察现状。一边是中国的警察变成了穷凶极恶的，像盖世太保这样的警察，每天抓捕那些疑似杯弓蛇影的犯罪分子，他们自己呢也提心吊胆呢，活在这个集权之下。而美国的警察呢，美国的警察因为左派推广的仇恨警察的制度呢，已经导致了美国的警察从昔日威风凛凛的美国警察的那个英雄形象，现在已经演变成弱势群体。这是我们跟大家要讨论的第一个话题。第二个话题呢，我要给大家介绍一个来自中国大陆的美国移民二代的这么一个小粉红，一个傻白甜的爱国小粉红。这个傻白甜爱国小粉红他自己为渣男捐肾，然后呢被劈腿的故事，这个故事呢现在在互联网上呢流传很广。那么对于这个故事呢，我给大家呢做一个介绍。那么先说第一个话题，第一个话题就是纽约有一个只有22岁的白人警察，第一次执勤呢就被一个年仅47岁的，但是罪行累累的黑人罪犯呢把他枪杀了。也就是对于这个22岁的年轻入警第一次执勤的警察，他的牺牲呢在美国引起了极大的轰动。这个轰动程度到什么地步，就是在昨天有几万名纽约的警察站在严寒风雪中为他送葬。网上看到的那个照片和视频啊，让你可以讲泪流不止。因为呢几万名纽约的警察队伍整齐，他们黑压压的排成长队，以及很多警察开着摩托车为这位年轻的警察送葬，他们本人向这个英雄的警察敬礼，表达的那种肃穆庄严的这种神情和他们那种悲哀的心情，我们完全能体会得到。也就是这个黑压压的警察人群实际上是对左派纵容黑命贵、反对警察最庄严的一个无声的抗议。这个抗议的场面相当壮大，结果我们看到现在有浩浩荡荡的这个5-6万辆的这个货车司机把车开往加拿大首都渥太华一样，也就是这么多的这个车队都是去抗议小土豆，抗议加拿大政府对所有的货车司机对他们施压的这种强制接种的要求。也就是加拿大这个场面我们看得很壮观，昨天纽约这个场面我认为更壮观，简直就像我们看到的当年香港的那个如潮如涌的那个香港民众反送中运动中的那个场面。黑压压的几万名警察排着非常整齐的队伍，然后大量的警用摩托也是一直排成队，然后在这个送别年轻警察的这个送葬的这个路上，场面非常非常的壮观。因为所有的警察他们表达的都是对左派这种仇恨警察制度的一种无声抗议，他们每一个人心里面都非常的愤怒，因为谁也不知道明天有可能牺牲的就是自己嘛。这些纽约警察每一个人每天都在枪林弹雨中跟这些罪犯在做斗争嘛，而这个斗争哪来的呢？都是左派主动挑起的嘛，都是左派仇恨警察挑起的。本来所有的警察他的任务就是为了维护社会治安，是安保人民的嘛，但是现在警察居然被很多罪犯不断的袭击，而这种袭击的根源来自于左派的仇恨煽动嘛。因此在昨天的这个纪念这个年轻白人警察他的追悼大会上面，已经牺牲的这个年轻警察的女友，他在纪念大会上面告诉了大家他和这个年轻警察青梅竹马的从小学就开始的恋情的故事。他们两人的恋情开始于小学阶段，两个人可以讲在无数次的规划着自己美好的未来，都想着大学毕业以后，当他们已经能够有正式工作以后，他们就能够结婚，就能够有他们美好的未来人生。也就是当这小两口规划到自己美好的人生，她的丈夫已经开始从警，成为一个年轻警察，在第一次出警的时候，最终她的丈夫就倒在了黑人的枪口之下。所以说他们美好的未来被夺去是谁的责任？美国左派很多议员，尤其是一些白人的这个左派里面的领导人，不断地煽动这个底层人士对警察的仇恨，要求取消警察局，要求解散警察，而且很多罪犯他们对警察公然开枪，这种行为在美国为什么会一而再再而三的上演。2021年全美国一共有458名警察在执法时候丧生，比上一个年度，也就是川普总统执政的时期，增加了高达55%。
拜登执政这一年，他所创下的美国警察牺牲的人数已经达到了从1930年到现在这个90多年里面的历史最高峰。所以说你说拜登能当什么样的总统？警察中毫无疑问，我们认为是肯定有一些败类，有一些个别的这个败类，这是肯定有的。任何一个群体里面都一定会有害群之马，警察里面有败类我们丝毫不怀疑，但是绝大部分警察是好的。整体的要反对警察，要取消警察局，要对美国的警察施以仇恨，这种说法在任何一个文明国家都过不去的，就是在专制国家也没有老百姓会集体地去反警察。所以说整体的这个反对警察，要求取消警察局，要对警察施以仇恨，这不简简单单是智商问题，而是诚心要毁掉美国的法治，要摧毁美国的问题。你把警察都撤了，把警察局都关了，这些灾难会不会有一天就落在这些左派的议员和落在那些积极高呼要求解散警察、要求取消警察局的这些左派议员和左派的政治人物头上呢？我相信他们一定会有一天会把这个灾难落到自己头上，到那时候他们第一时间保证还是希望有警察来保护他，有警察来出警的。所以这就是左派政治人物他们的政治秀，他们一边高喊着要摧毁警察局、要解散警察，一边他们自己要寻求警察的保护，这就是他们多么的人格分裂。而这种分裂实际上在毁坏着美国的制度，在破坏着美国民众正常的安全，在损害着美国国家民主制度，对美国现在是一个毒瘤。因此昨天这个纽约警察浩浩荡荡地去纪念这个年轻牺牲的白人警察的这个大会，实际上就让我们可以看出是警察们无声的一种抗议，对左派这些领导人对他们一个严正的抗议。最终美国的这种形势不仅仅是在纽约，我相信绝大部分民主党控制的州这种情况会愈演愈烈，因为民主党控制的州才不断地出现各种罪犯去袭击警察的这种现象，在民主党控制的州、民主党控制的大城市里面非常普遍。因为美国几乎所有的这个大城市，就你了解名字的这些大城市都是民主党的控制嘛，纽约也好、洛杉矶也好、旧金山也好、波士顿也好、芝加哥也好、迈阿密也好、休斯顿也好，只要是你知道的这些知名的大城市，没有哪一个城市不是民主党的控制，也没有哪一个城市这个城市的治安不是非常非常的恶劣。也就是为什么大城市那么恶劣啊？这就是因为什么？左派领袖他不断地煽起底层的仇恨，要求这些人仇恨警察，要求这些人去解散警察。所以昔日威风凛凛的美国警察现在居然变成了弱势群体，你不觉得这是价值观的颠倒和对美国制度一种极大的颠覆和彻底的伤害吗？这是美国。那么中国呢？中国可以讲所有的警察现在什么，所有的警察现在都是战战兢兢，因为集权统治下的警察他们已经完全是中共的爪牙，是中共的这个打手，是中共的一个看门狗，他们每天就到处在寻找那些中共要打击的异议人士。根据中国大陆官媒报道，仅仅是去年一年，中国高校因为学生举报老师被公开处理以及包括开除公职的大中小学的老师，在仅仅是去年一年就已经什么被除名了10000多。这种文革举报风非常泛滥啊，这种方案案就像当年央视的那个毕福剑，他曾经在一次私人饭局上遭到举报的这种效应，正在中国这个文化圈里面不断的扩大。很多这些文人他们在一起聚会啊，居然就会有人偷偷地在饭桌上开着手机录音。我在这个中国有一个知名的媒体人叫做高瑜，高瑜在推特上面他就曾经写到，说是北京近日有一个饭局结束以后，有两个作家呢就被举报了，被举报多半都是什么，都是这个饭桌上同桌人在举报。那么其中有一个50岁左右的一个诗人，他被警察从他家里面带走，那么警察带走以后就要求他交代他其中写的一首长诗里面指的那个暴君，问他这个暴君指的是谁。诗人被这个警察逼问了9个小时，诗人坚持就回答，我指的暴君就是中国历朝历代的暴君，是历朝历代暴君的统治，是历朝历代暴君的统一的指称，不是指针对某一个人。所以说经过9个小时以后，警察不得不放掉他。实际上这些警察他们是非常非常恶毒的，实际上这些警察完全什么，完全是欲加之罪，其实完全应该把这个审查诗人的警察先抓起来嘛。这些警察我看他们的想象力比诗人要丰富得多，所谓暴君指的谁，大家不都是心知肚明吗？既然逼问诗人的警察他知道这个暴君是谁，他问这个诗人不就是明知故问吗？实际上这些警察他们很清楚这个暴君指的是谁，既然这些警察都知道暴君指的是谁，那么说明警察们跟这个诗人的想法是一样的，你去抓人家诗人不如先把这些警察先抓出来去审判。
这就是中国现在的现状，就是中国的警察现在成为专制的工具，专制的武器呢，他们就不断地去残害其他人。其实每一个警察都是中共这个专政体制下的一个牺牲品，一个打手，也就是最终谢某是一定杀了这些驴的。好，我跟大家来谈我们今天节目的第二个话题。第二个话题呢，就跟大家说一下，美国呢有一个华人的小粉红，这个小粉红女子呢，她把肾脏呢捐给了有常年慢性病的一个渣男的男友。最终呢，他没有想到这个男友呢，在山盟海誓之后，在获得了他无偿捐赠的那个肾脏，使自己的身体康复之后，他仅仅用半年就劈腿甩了他，甚至呢还撂下一个狠话，说是呢这个华人女友选择捐赠给他的目的呢就是装，只是让别人觉得呢这个女孩呢很大度。因此呢，备受伤害的这个华人女子，这个小粉红呢，她不得不到社交媒体上去哭诉。哭诉的这个前因后果呢，我们给大家呢来具体的介绍一下。也就是现年已经有30岁的这个华人女子的名字呢叫乐科林，这个是英文名字了。她原来呢是姓李，是中国大陆的汉字的姓名呢，姓李。现在到了美国呢，因为她是移民二代嘛，所以说呢，她现在在美国的名字叫乐科林。这个人呢是非常爱好运动，身体也非常健康，喜欢呢唱歌跳舞呢玩。而小视频是移民美国的呢华人的二代，也就是我们称为的一二代。那么他的父母也好，他本人也好，一直都以什么都以自己身在美国但是心在中国而天天感到无比的自豪。全家热爱党国的那个程度啊，丝毫不必天天在那个微博啊抖音上晒爱国情怀的小粉红嫂。也就是这个乐科林是标标准准的一个呢爱国傻白甜。那么爱国傻白甜呢，往往什么？往往是呢脑子不够用啊，也就是爱国傻白甜通常呢都会有一点呢智商缺陷。这个乐科林呢，他在呢几年前呢认识了一个呢白人帅哥，也就是他的渣男男友。这个渣男男友呢很会讨他的欢心，两个人呢过得很开心很幸福，每天都在品尝着呢爱情的甜蜜，基本上周游过世界各地，享受着生活的快乐。而任何一个渣男之所以成为渣男，也就是他最大的本事，就可以充分的调动女友的一切积极性，可以利用完女友的一切资源，在用完了所有这个乐科林这个华人女子所有的钱财，在花完了他自己钱周游完世界，在一切都快活完以后，然后渣男呢跟他提出了一个新的要求，也就是呢这个渣男呢他就告诉这个乐科林说，他自己呢从16岁起就饱受家族遗传的一个疾病呢的折磨，这个疾病折磨呢是导致了他自己呢有慢性肾脏病，而这种慢性肾脏病呢只让他肾脏的这个排异功能呢只剩下人类正常肾脏功能的5%，他只有5%工作，95%的肾都已经坏死了。而且他每隔一段时间就是固定的到那个时间就必须要进行一个全面的洗肾，而这种情况呢是丝毫不能缓解他自己肾脏疾病呢，就是这个肾脏慢性病对他身体的影响，他这个肾脏坏死程度在不断的加剧，现在还剩5%，随着这个5%不断的降低到4%、3%，很快肾脏功能全部坏死以后，他这个人也就生命也就报废了，这个人也就挂掉了。因此来讲呢，这个渣男呢他就告诉了他这个华人女友，他自己呢就不久于人世，他跟他这个女友美好的爱情呢也就这么几天了，他可能呢就要告别这个人世了。但是陷入热恋的乐科林呢，他一想，这怎么能让自己的渣男男友这么年轻就献出自己生命呢？他毫不犹豫就提出自己呢到医院里面去检查配对，看看自己跟他的男友呢能不能配型成功，如果万一配型成功，他就愿意为男友去捐肾。所以说呢到医院里面检查以后，没有想到呢他这个配型啊立马就成功了，完全吻合，也就是医生告诉这个白人渣男，就告诉他，你这个女友跟你的这个肾脏的配型啊完全一致，如果他愿意自愿捐一个肾给你，那你的问题就全解决了。因为那个男的是双肾坏死嘛，双肾的功能只有5%了，如果是这个乐科林捐一个健康的肾给他，两个人虽然都只有一个肾，但是呢两个人的生命都没有任何问题，肾脏功能是完全恢复的，因为这个女生她的身体很健康嘛。所以说在这种情况下，乐科林没有丝毫犹豫，马上就办理完了她这个肾脏自愿捐赠的手续，把这个肾呢捐给这个男友。而且他们两人约定，如果是捐赠这个肾脏手术完全成功，他们两人手术恢复以后，很快两人就领取结婚证书，就步入他们婚姻的殿堂，他们一生一世都在一起。你想想看，那个男友的身体上都跳动着这个女生的这个肾，也就是男友生命都是这个女生给他的，哪有这种爱情比这个更高尚的呢？所以说
说这个伟大高尚的爱情在傻白甜的无私奉献中最终就完成了这个捐赠和手术的这个程序，而手术是非常成功的，也就是手术以后两个人很快就完全恢复了正常的这个生活功能，尤其是这个渣男完全摆脱了他过去因为肾脏受损害他自己过去的生活功能。大家都知道这个肾是直接影响人的各种生理功能的嘛，现在他那个快要坏死的肾换成了一个健康的肾以后，这个男的就生龙活虎了哇，也就是荷尔蒙爆发嘛，爆棚啊，就不断地去到处约会女生，也就是私生活复杂的不得了。这样的话就变成了这个勒克林就发觉他这个男友不对头啊，经常瞒着他偷偷地到外面去举行单身派对，而实际上所谓的单身派对都是去幽会女生，最终也就是什么，在勒克林的逼问下，这个渣男男友就不得不承认他已经劈了腿，他跟别的女人好上了，他要跟这个勒克林呢就一刀两断。那么勒克林当时是非常的痛苦啊，在他自己陷入不断的痛苦之中，在他跟这个渣男男友一阵的争吵过后，他最终呢他是选择原谅并且愿意跟这个男生复合，但是他跟这个男生复合也只是貌合神离啊，因为这个男的本身就是来耍他嘛，这个渣男根本心里面已经没有勒克林，你捐肾就捐了，当你为这个男生自愿地做一次奉献，有几个渣男是在乎他这个女友心里面感受的，所以说这个男友虽然跟勒克林复合了，表面上复合，但是一直继续劈腿，也就是过了几个月以后，这个男的呢直接在电话里面告诉勒克林，就说我们之间呢已经没有爱情，他根本就丝毫不会惦记到他自己这个肾呢是勒克林呢无私的捐赠给他，他对勒克林无私捐赠肾的这件事，他给他的评价就是说，你做这件事不过是为了让别人看起来你很大度，实际上对挽救我们之间的感情没有什么作用。因此这个男的就马上就斩断了和勒克林所有的联系，在所有的社交媒体上拉黑了这个勒克林。这个勒克林死也没想到他爱这个男的爱的死去活来，结果他捐了肾完全康复的男友居然出轨以后，而且还拉黑了自己所有的联系方法，把他一脚就踢开，他根本没有办法去选择，他不断地追问这个男生，最终这个男生在社交媒体上对他回答也是说，因为勒克林想一直占有自己是感情上的一种自私行为，因此这个男的他现在斩断和这个勒克林之间的所有社交媒体联系是什么，是人家天经地义的事，所以说最终勒克林就无言以对啊，天天上抖音啊和上各种社交媒体上哭诉自己的不幸。你觉得像勒克林这样的华人女子值得同情吗？对于被渣男劈腿给勒克林带来的伤害，我觉得呢是肯定是值得同情的，也就是这个勒克林他自己瞎了眼找了这么一个渣男，但是对于勒克林这样的华人移民二代缺少脑子没有思考能力，只能讲他中中共的独代生，他生在美国他不热爱美国这个国家，他不热爱美国给他创造的所有自由价值观的机会，他反而深深的爱着他的所谓祖国，爱着共产党，像就凭他这个脑子他怎么能判断出他这个渣男在他捐了肾以后不劈腿甩了他呢？他没有这种判断力嘛。海外华人的二代，如果你选择的是跟中共彻底脱离，不接受中共对你的洗脑，选择正常的人生观和价值观，不跟中国大使馆走在一起，不接受中国的什么同乡会学生会对你的这种拉拢和渗透，那么你一定会成长为一种非常健康的，无论是心理健康还是身体健康还是学习非常优异的华人二代。这一方面的例子我可以讲叫不胜枚举，我随便跟大家举个例子，就是加拿大其中有一个华人少女叫林叶凡嘛，林叶凡是来自湖南常德的一个多才多艺的华人少女，她在国内时候只有十岁的时候她的钢琴就过了十级，她在十三岁那一年是她父母亲把她带到移民到加拿大的，她父亲是一个企业家，她母亲是一个大学教授，也就是非常良好的家教让林叶凡从小呢就得到她的才能发挥，不仅仅是她个人的才智发挥，最重要是他的价值观塑造，他无论是在加拿大温哥华读高中还是到多伦多读大学期间，他都建立了自己正常的价值观，对中国大使馆拉拢留学生拉拢这些移民华人二代这一套这个洗脑渗透这一套他看得清清楚楚，他完全能够明白中共不等于中国，爱国绝不是爱中共统治下的那个国家，我们现在既然移民到了加拿大，我们都是加拿大的公民，如果谈爱国我们首先应该热爱的是加拿大，如果你说我们要爱家乡爱我们自己祖辈曾经成长的那个祖国，那也爱的不是中共这个专制政权控制下的中国政府，所以说呢这个林叶凡从
小呢，他这个价值观就非常的正确，因此来讲，他根本就没有接受中共海外对林亦凡这样的华人少女对他的这个渗透，他从来就不接受海外的这个洗脑和渗透的。他很小就参加选美，成为加拿大选美世界冠军里面的第三名。但是林亦凡无论在什么场合，他都表达自己的价值观，绝对不跟中国共产党去同流合污。当然了，中共不断地去打击他了，但是他无论中共怎么去打击他，怎么去威胁他的父母，他本人从来不为中共的利诱所动，也不在他的威逼面前所退缩。所以说，林亦凡先后加入了加拿大政府的人权工作，去宣讲和关注中国的人权。他不断地关注人权的过程中，他先后呢去关注了很多在中国受到中国政府迫害的异议人士。他先后参加了美国的国会听证，也在台湾参加了中华民国立法院的听证，在这些听证会上面都揭露了中国共产党的罪恶，也就是维护中国的人权。像林亦凡这种在海外成长的移民二代的少女，在华人中间树立这种正常价值观的人有的是，林亦凡不过是他们里面中间一个优秀代表。作为一个世界小姐，她有如此很高的这种精神境界，这也是我们华人之间的骄傲。所以林亦凡面对中共对他的压力，他从来就不畏惧，他始终捍卫着自己的理想。也就是华人二代里面出现像林亦凡这种价值观正确的女生绝不是一个两个。那么你只要不受中共的影响，你就肯定能够成长得很强大。因为中共在海外呢是无时无刻呢不在渗透的，但是最重要还是你自身怎么选择，你的父母对你的怎么样的引导。如果你父母本身就是个老粉红，那么你自己不成为小粉红的概率是很低的。也就是一旦你这个华人父母是那种精致的利己主义者，就是本人是嫁给了美国白人，他嫁给美国白人的目的是什么？是为了获取身份，在美国获得绿卡，在美国获得一个美国国籍，也就是享受西方资本主义优越的这个文明。那么呢，同时呢，他要在中国呢，在他自己的这个朋友圈里面炫耀，同时呢，他还不忘的呢，要热爱他的党国。这种人在海外华人中比比皆是，也就是这些人基本上都是选择与狼共舞的这些华人嘛。这种华人里面要么就出现像勒克林这种捐肾被劈腿的这种傻白甜，要么就像我曾经在我的节目里面专门介绍的来自中国的一个少年才女，华裔滑雪冠军谷爱凌。谷爱凌这个女孩年龄不大，但是心机很深。当然了，她的才智很高，因为这是混血的优势，也就是她母亲嫁给了一个美国白人，然后这对父母呢不断地精心培育这个谷爱凌。谷爱凌的学习成绩非常好，她的 SAT 的成绩呢居然考到1585分，那么最终她是被斯坦福大学录取的。她本人也是一个滑雪冠军，她在美国在多项滑雪比赛中她都获得了不同程度的这个冠军亚军的称号。因此呢，这个华人少女呢在美国是很优秀的，但是呢，他母亲爱的国，他母亲是个老粉红，他自然就变成了个小粉红，他就回到中国去，代表中国队准备出征本轮冬奥会。那么在出征冬奥会之前，他就说他一直在积极备战，他以中国选手出征。那你中国选手出征，你必须是中国国籍啊，而中国国籍是不承认外国国籍的，中国是不承认双重国籍的，也就是你一旦取得中国国籍，你必须要放弃你原来的外国国籍。谷爱凌他自己就欺骗广大民众，告诉全世界说他已经是中国国籍了，他已经注销了美国国籍。但是根据大量的记者调查，根据美国所有网站上的显示，根据美国国税局纳税记录显示，谷爱凌完全没有退掉美国国籍，他迄今为止仍然握有美国国籍，持有美国护照，并且他在美国参加大量的这些比赛。也就是你不是美国人，你怎么能参加美国的这个比赛呢？谷爱凌对于这个问题他就闪烁其词，他最终就是油腔滑调啊！他回答记者就追问之后，他就说我在中国就算中国人，我在美国就算美国人，哪有你这样的人啊。因为什么？美国是承认双重国籍，美国是不在乎你到中国去当中国人，你到美国来当美国人，但是中国在乎，中国不允许有任何人有双重国籍，尤其你以奥运选手，以中国队选手名义来参加中国队的比赛，那100%你是中国国籍，这是唯一选择，你必须是中国国籍，你才有资格代表中国队来出征奥运啊。这时候党国就装傻，党国就不跟你去讨论他究竟算不算中国国籍，反正他已经为国争光了，他代表中国队去参加冬奥会，拿下来的金牌算中国的。所以说呢，谷爱凌这样的人的培养就是什么？就是精致的利己主义者，他母亲就是这么培养他的，他自己也很清楚，我到中国就算中国人，在中国能捞好处，我到美国算美国人，我能享受美国的这个民主文明，也就是两边好处他全要占，在中国他可以摆出一副爱国姿态，爱国华侨，为国争光的冠军，然后赢得中国小粉红，
统对他的一致掌声，赢得党国对他的奖励，这在中国他收获了个盆满钵满，收获了名誉，收获了爱国的豪情。而在美国呢，他一点都没有浪费他在美国享受美国的自由世界的民主，享受美国自由世界的文明，享受美国给他提供的一流的优厚的条件。他在美国照样把斯坦福大学能读完，然后在美国能获得一个良好的职位，拿到美国的高薪，他回到中国继续爱国去。这就是很多精致的利己主义者，他们为自己和为他们自己的华人后代选择的一条路。很可惜，现在这个谷爱凌虽然他现在信心满满，他觉得他两边做人，两边扮鬼，一边做中国人，一边做美国人，他两头都捞好处，他名利双收。但是他有一天也可能就像勒克林一样，他只是没碰到像勒克林这样的一个渣男的男友。如果有一天碰到，他不是捐掉一个肾，他捐掉两个肾的可能都有。因为对于这些傻白甜来讲，他们就没什么脑子。但愿我们所有在海外的华人，我们的儿女不要什么，不要学得像这个谷爱凌这样，这种精致的利己主义者，什么到中国和在美国名利双收，也更不要像这个傻白甜，像这个勒克林啊，他自己捐了肾，捐了爱情，捐了自己半条命，然后被别人劈腿，被别人耍了。而是让我们的儿女要培养像林叶凡这样，能够冷静地认清中共不代表中国，热爱祖国是热爱那个曾经生我们养我们祖辈以及为我们所有中华儿女缔造的那个伟大国家，而不是中国共产党控制的这个集权下的这个无耻政府。只有中国共产党推倒了，我们的祖国那一天才焕发出中华民族那个雄伟的那个面貌，让我们所有的中华儿女能够去思念我们的祖国，能热爱我们的祖国，能把我们祖辈留下来的美好江山把它建设得更好。好，今天的节目就跟大家做到这里，谢谢大家。